是雷爷。我父亲曾说过，有的人一上台就下不来了。我们张家四代都是演美猴王，我曾祖父最早在农田里演美猴王，人称活猴张。可到了我祖父那儿，他把少剧猴戏发扬光大，成了赛活猴。我的父亲六岁学艺，得名六龄童，后来呢又自成一派，被封为南猴王。到了我这一代，家里有十一个孩子，我是最小的。我二哥自小他就有天赋，继承了父亲的艺名，被称为小六龄童。哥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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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要去哪里呀？我要去一个你见不到我的地方。那么我怎么样才能见到你？等你当上了美猴王的那一天，你就能见到我了。我从没想过有一天会从二哥的手里接过金箍棒，继续走他没有走完的西天取经。柳灵童老师，您知道您小儿子没有什么表演经验，我们这个电视剧版的西游记那……导演，这个你放心，他是我的儿子，我来亲自教他。苦练七十二变才能笑对八十一难，演戏如此，人生也亦然。青山在，人未老，难忘今宵。这小灵童，爸爸又来信了。我们翘首以盼，随着新年钟声的敲响，祝大家新年快乐，身体健康。儿子，家里人都挺牵挂你的，我看了导演寄来的样片，觉得你的动作都做得不错，就是眼神还差了一点美猴王的神韵，你真的需要找个方法苦练一下，让眼睛更加有神。这西天取经路我一走就走了十七年，但又何止呢？有的人一上台就下不来了，我们家就是这样。有人称我们是猴王世家，但猴戏不姓张啊，猴戏属于全中国。金箍棒交接了一代又一代，把快乐带去每一户人家。像不像美猴？感谢大家今晚出席《把乐带回家之猴王世家》点阵礼，有请导演六小龄童老师。谢谢，谢谢大家。六小龄童老师，你是我们永远的美猴王，祝你百事可乐。
谢谢大家，谢谢。下一个时代就看你们了。每一个人的心中都有一个美猴王。当时代造就你的时候，你也创造。